这个夏天因为东京奥运的关系，让整个台湾都弥漫着很浓的运动味。当然或许你会觉得过了一个月、两个月、三个月，但你会发现这些不能说国民英雄，但他们现在绝对是台湾偶像的一群人，依然在散发他们的魅力，让我们感受到运动带给所有台湾人的感动。当然除了奥运之外，比赛之外也还有很多其他的小事是奥运里面或许你没听过、你没看到，你可以好好来品味一下的。今天东京看体育就要跟大家聊聊的是奥运比赛以外的其他小小事。好，既然要聊这些小事，我们要欢迎的可都是大人物，来欢迎我们今天包含医生、包含记者一块在奥运期间在那边跟着选手一块努力打拼的伙伴们，欢迎你们。好，现在要介绍的是林一舟医师，医生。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长庚医院的林一舟医师，也是这次东京奥运的医疗长。好，接下来欢迎的是陈凯，凯哥。主持人好，大家好，我是中广的体育记者陈凯，这是我第五次参加奥运会，但是也是最不一样的一次奥运会，感受跟前面四次完全差非常非常多。好，接下来欢迎的是杨玉兴，欢迎。哎，请告，然后医生好，然后凯哥好，我是哇塞的玉兴，然后这次是我算是我采访第三届奥运，也是很不一样的一次奥运会。对，好，当然，其实大家都说这一次的奥运，刚刚都讲了，这是一个很不一样的奥运会。我相信，在新冠疫情的这个阴影之下，三位先到底要踏出去奥运这第一步前，到底是愿意还是不愿意，还是其实没有任何选择？医生，医生，其实我自己是蛮期待的，对，我是蛮期待这次奥运可以举办。那原因是因为，我觉得如果这次奥运没有举办，我觉得对我们这一批运动员是非常不公平的，因为其实他们努力了这么久，然后终于有这样的一个舞台可以让他们去展现他们的成果。那如果真的这一次奥运会就凭空取消，说实在对他们整个运动生涯来讲是一个很大的损失。那甚至有一些运动项目是只有这一届奥运有办，比如说空手道。所以我觉得就是像这样的项目，然后我们的运动员又有机会站上颁奖台，其实这个也是我最开心的部分。所以我其实自己是很期望说这个奥运是可以正常举办。所以从来没有想过你不会去的念头。对，所以其实当台湾有第一剂疫苗可以开始打的时候，我大概就第一批我们就去打。那其实还没有那一批之前，我甚至动过念头要去参加我们国内国产疫苗的人体试验。对，可是后来发现都不对，因为这个国产疫苗它有七分之一会打到安慰剂。对对对，有道理，有道理。对，所以就不保证一定打得到疫苗，所以其实后来就放弃了。不然我是真的有报名的，但是后来一发现这个过程可能会耽误到，所以我就。我其实做媒体角度，从2020年，就是前一年的3月份、4月份，在疫情开始起的时候，当然就媒体就一直在关心这个进度。然后那个时候，我一度也真的觉得说，可能没有办法办，因为那个时候全世界都不知道该对这个病毒要怎么办。然后你想想看，200多个国家，10000多个选手，甚至还有10000多个媒体啊，其他的工作人员，哦，这是一个日本自己都没有把握可以应付的环境。但是隔了一年之后，隔了一年到2021年的时候，3月就包括疫苗也出现了，然后包括其实你看到各个地方的那个资格赛，各个地方的那国际的资格赛，各个项目都在办的时候，我自己是觉得，如果他真的办的话，我其实没有什么理由不去，因为这个我们每一次知道，其实全台湾就媒体来讲，只有平面的摄影跟文字，只有25个记者可以去，这是一个非常非常非常难得的机会。那如果他真的办了，我也觉得说，那在其实政府那个时候也给我们打了疫苗，也给我们打2剂疫苗的情况下，我觉得我应该是做好防护，我是有信心可以去的。所以最后也还是这个照着自己本来的心意啊，也就是一股脑就是把机票也订了，什么也就是往东京就走了这样子。真的就是在一年前的时候，其实就刚好遇到疫情的状况，然后加上后来我们也比较特别的是，就像刚刚凯哥讲的，事实上原本只有25张记者证，对，我们公司很幸运，后来拿到了2张证件。那我跟我的 partner 就是另外一个叶世荣伙伴，然后他其实我们那时候认真在讨论说，我们真的要2个人都去吗？因为这牵扯到一个风险在，对，因为如果我们两个都去的话，对，如果可能发生什么状况，那如果在台北那什么噪音一些问题都会，所以我们那时候是真的考量了很久。但后来其实真的想了想，就是
因为我们会觉得这届奥运就是一个基本上真的空前绝后了，就是这样的经验其实也不会带给、嗯、也不会带给三年后的巴黎，因为我相信接下来疫情应该会慢慢缓和下来，所以我们还是觉得、嗯、就还是去了，去感受一下这么不一样的奥运会吧。到底现在的出国跟过去，尤其三位去参加赛会的时候，光是出国前的准备跟以前有什么不一样？哦，我觉得未来的旅行真的会很辛苦，对，未来参加比赛也会非常辛苦。像这一次我们出发前就要先接受两次的 PCR 筛检，而且那个都是从鼻咽去筛检的，那就是在96跟72小时之内要连续做两次的 PCR 筛检，然后拿到这个阴性证明之后才能登机。好，那到了日本当地之后，其实下飞机之后我们又过五关斩六将，就是很多关卡一直过一直过一直过，然后也是做了一个唾液的 PCR 的筛检、嗯、然后等到报告之后才能出发前往选手村。所以其实我记得当天我们是早上10点在松山机场集合，可是我们到达选手村的时候已经是晚上10点，就在这么近的东京，日本的东京、嗯、我们就整整花了12个小时在花在这个时间在抵达选手村这件事情上面。那在飞机上当然大家也是都全身都很紧张，就是要随时消毒啦，然后做这些清洁的工作、清消的工作。其实我想未来的国际比赛或者旅行都会非常的辛苦，因为我自己也是很久很久没有出国，我觉得那个在好像整个旅行都变成那种非常新鲜的体验，那种感觉哦，好久没有吃飞机餐了，好好吃哦，这样子。以前你都不会有这种感觉啊。下飞机落地，然后入境关，进关之后当然就像医生讲的，你也一样要验唾液，也要过写很多条表格这样子弄，对啊，8个小时、10个小时，对，我那天是弄到半夜1点钟才离开机场。可能以后我们对于要不要出国玩，还是一样机票一买就走，好像那个日子可能真的还要等很久才会回来。以前折腾的地方可能是在飞机上的折腾，就是旅行长途很累，可是现在是下了飞机之后就会变得格外的辛苦，就可能每走一都是有一个关卡一个关卡一个关卡慢慢这样前进。然后因为我们的状况就是因为像他这次就是规定很多，包括像可能有 Ultra 对吧，各种各式各样关于防疫的部分的一些措施，那其实每过一个，然后就可能要拿到一个证件，然后才能再核准下批下一个，然后一样当面一样脱衣的检测，一样批下检测，就是每一个都是有不一样的。所以我觉得那种等待跟那种就是那感觉，其实真的是跟过往的出国真的是完全不一样。医生出发跟过去带着医疗团队要准备的东西，或是数量跟以前有没有很大的不同？哦，这次准备的不管是药品也好，或者防护的装备也好，其实我们都是几乎是估亚运的量。哦。对，因为其实我们不知道到那边会发生什么事情、嗯、而且其实我们做的打算是万一我们的选手或我们团本部或任何教练有状况、嗯、我们是很希望在我们的团本部就解决。哦，所以我们包括这次也带了一个所谓远距医疗的仪器。嗯，那我们其实目的就是希望说尽量我们其实那时候还不知道说东京选手村里面的状况是怎么样，那我们其实是出发前是希望说我们尽量我们的团员能够减少跟其他国家的团员接触的机会、嗯、越少越好、嗯、所以包括连到医疗中心我们都希望能够尽量避免、嗯、所以我们其实包括药品包括防护的装备甚至我们带了远距的仪器，就是希望说如果有状况我们解决不了的时候，我们可以透过远距的医疗的仪器跟台湾的一些医疗专家做讨论、嗯、那我们尽量在我们自己代表团的空间里面去解决他们医疗上面的相关的问题。相较之下，哪些东西是跟过去相比准备最多的，多量多很多？ 我想最多的当然就是一些清消的设备、嗯、然后 口罩，不过口罩其实我们有额外带，然后 有那种隔离衣、嗯嗯、那但是因为其实团本部真是很贴心，就是把整个每个人个人的清消用品跟防护配备都已经在个人的装备那边就已经有发了，有公发的人，所以他这是为了这么多的配备，也行李箱也特地又变成从一个大的变成又多了一个小的、嗯嗯嗯、那其实就是因为怕大家这个行李装不下，那我们当然医疗团这边也会另外准备。那你们自己的你们准备了多少？然后我妈妈还去买那个1500块号称那个前面的面罩，那个红海的面罩，她说你要带那个面罩去，叫我一定要带。结果到了东京去这3个礼拜，发现全东京只有我一个人带那个面罩。
但是因为是我妈妈交代，所以我就是还是一直坚持。他们后来玉馨都说你在那干嘛？因为我们大家其实进东京之后，大部分就跟我们现在一样，这样不会再特别带一个面部的防护这样。那个我也带，我那对医生有带，对，我就很少人带医生。那时候大家就说你，但是我进选手村就没有带。对，因为其实就是真的口罩的数量，或是像刚刚凯哥一样，因为我们都有带隔离衣、防护衣的。可是其实最妙就是一落地到日本之后，发现大家好像都没什么装备的感觉。那时候其实当时就觉得也不是可怕，就是觉得很奇特。加上因为我们这次等于算起来就是前15天，就大家有特殊的规定，不能到外面去到处乱走，是干嘛？后来才有慢慢开放这样子。所以这15天的隔离期过了之后，那出去之后就更觉得，哇塞，其实日本人真的很勇敢啦，都没戴口罩啊。对，其实大家也会觉得有一点点的惶恐，可是。那时候就会觉得很多的防护措施，就像那个林医师讲，基本上我们酒精或者各式各样，基本上都是随便都会一定会携带，这是必然的。对。但其实过去我们去大型赛会，总是有离开。稍微离开工作放松的可能性啊，但这一次可想而知一定没有的。那医生你的区域的会不会更狭窄？其实从头到尾就只有在我的区域非常狭窄。我的区域就是选手村跟比赛场馆。对，但是我觉得其实也很幸运的啦，就是说全世界只有我们可以现场看到这次奥运的比赛。那其实我觉得这次有一个地方很跟往年不一样，就是说其实我们的比赛每天都有，然后一直到最后一天，对，都一直有比赛，对，然后都有机会拿牌，或者有机会晋级，所以其实我们光忙着看自己选手比赛就忙不完，对，所以也没有心情，就算真的这一次可以出去，我想我们可以没心情出去玩啊，或者是逛街之类的。那相较于以往，也许我们有些比赛很早就结束了，那也许就有一些空档，可以出去走走之类的，但是我觉得。这一次算是我是算幸也算是不幸嘛，我也不知道。反正我觉得其实就整个赛会期间，就在选手村场馆这样，其实就已经每天都很充实。因为其实选手村里面真的感染的不多。我觉得东京奥运期间，最后我们统计有收到大会的报告，所有各国的代表团的人，总共只有29例。是在奥运期间被感染的。对，所以其实而且我相信都是刚来的时候就被扫出来，因为我们每天都在筛嘛，所以基本上其实慢慢到后面我们发现选手其实比较外面的世界来讲，其实是安全许多。那两位稍微叙述一下那个恐怖巴士。我也不是恐怖巴士，就是其实是有挤的时候啦，巴士一定会有很挤的时候。我知道最挤的时候我记得印象就是开幕典礼。开幕典礼，因为所有的媒体都要去嘛，那去了之后，他那个巴士就好像那个蚂蚁雄兵一样，这样一步一步来，一步再30个，再30个。那我们坐的那个媒体的巴士其实是没有梅花坐的，就是跟一般的巴士一样，是坐到满，一部车30个人、30几个人送过去，然后再开回来这样子哈。所以那个时候我看了之后，我其实因为一开始前面几天还会有点紧张，而且你知道，你旁边根本是来自全世界各国的媒体，根本不知道他是谁。所以有点紧张，可是大家也都这样做了嘛，那你也只好做了，你也没有别的办法，你没有别的办法可以移动到开幕典礼的场馆去哈。好了，在里面唯一真的走进到开幕典礼里面的就只有林医师了。对，那个感觉有什么不一样？这次真的是空旷了一点，没有人可以挥手，有人可以挥手吗？不知道挥哪里，就感觉要自己想象有很多观众这样。对，那这次其实它的规定是。也只有6个 official， 就是有6个代表团的队职员可以入场。那当然选手他是没有限，不过因为我们很多选手隔天都有比赛，所以最后大概总共加奖也是只有6位选手，跟教练下去绕场这样子，所以加奖就10几位吧。真的没有观众的开幕式，其实还真的蛮特别。只是我觉得他那个座位设计的还不错，就是因为它的颜色是眼花缭乱的，所以其实远远看好像感觉有观众，但是就是没有那个欢呼的声音。在座也都去过其他不同届的奥运，你发现很奇怪，是这几年的奥运或是大型的赛会，总是有这些病毒来干扰。当然，或许这一届是全世界的情况，但光是上一届，其实我记得林医师也说过，上次的自卡病毒要出发前，其实让大家也是很惊慌的。对，其实从2015年开始，那时候光州市大运就有 MERS 口 A， 其实那时候 MERS 口 A 的
那个严重性其实是不亚于像这个 COVID-19、嗯嗯嗯、它也是很多会致死率的，只是说那个病毒就是所幸是没有蔓延开来，但这一次是全世界都蔓延开来，而且我觉得病毒的变化是越来越难，越狡猾，越来越难应付。不过还好，其实我觉得很庆幸，就包括这么多接下来都有疫情，可是像这次出发前，其实我觉得我最大的心愿就是大家平平安安去，然后健健康康回来。那当然奖牌是其次的，不过我觉得很多奖牌其实我相信都在大家意料之中。如果我们可以顺利去，然后平安回来，我相信很多奖牌都是大家意料中的事。那医生，我想问一下，您这次去这三个礼拜啊，到底你遇过的我们代表团选手里面最困难的状况是什么？其实很多人问我这个问题，但是我必须要很诚实的跟大家讲，其实在那里我真的还蛮闲的，就是说我们选手状况都很好，对，那唯一我比较辛苦的一天是处理我们主席的事情。哦，对，那一天他半夜4:30就打电话把我叫醒，对，反而是。我们的运动员都蛮健康的，对，所以就是因为，但我觉得这个健康是因为我们的照顾不是在奥运，不是当下才照顾，我们其实这个照顾是从好几年前，可能包括2017台北市大运之后，这整个照顾的团队就一路这样延续下来，到2018的巨港雅加达亚运，然后一路下来这样子，所以其实选手的状况，选手的整个调整，其实都在我们掌握之中，所以其实到奥运。我们很轻松是正常的，就是说没有什么大伤，我都是一些正常他们训练完的疲劳在处理而已。那我觉得如果到那里还有伤，其实也来不及了。对，其实他们再怎么处理，我相信发挥都会很有限。所以很庆幸的是，就整个一路这样照顾下来，我们选手的健康一直维持得不错。那在奥运大家都有把该有的这个成果展现出来。我们这一次总共68位选手。可是我们总共去了4位医师，然后有19位物理治疗师加防护员，那所以很多选手几乎他有些是指标选手，都有自己照顾的防护员、物理治疗师，所以我觉得这个成绩提升，我觉得是理所当然，为什么？因为整个照顾的规格拉高了，那整个选手的照顾好，他的专注力其实他也可以提升，因为他不需要担心其他有的没有的事情。那所有的配套措施，包括教练，包括陪练，甚至他一些其他他觉得需要的，都想办法让他在奥运那个时候可以，我觉得就像拼图一样啊，一块块拼凑起来，完整了之后，其实他的成果就会呈现出来。所以我觉得，其实这些年来，我觉得很重要一件事，这个照顾的层级拉高了。那我相信这个跟黄金计划也是有很大的关联。那两位，你们其实这次在出发前，你们也预计到台湾选手表现的会相当让大家印象深刻吗？我记得第一天的时候早上起来，其实就是我们每天去采访啊，其实我们也好像在排行程的时候，我们也好像在压住，因为像我的话，我只有一个人去，那其实同时间会有好多个3-4个不同的项目，那你要想你要去哪一项，那哪一项会有成绩，那你去了如果。刚好就因为你一直是赢了，你当然是希望看赢的比赛，当然希望成绩越来越好。可是你不一定每次都猜对。可是，在第一天的时候，我就记得我们就是中午的时候就听到说，杨永伟要进八强，而且看起来还没有机会的时候，就那天我早上本来没有要去柔道，赶快就搭上往柔道的车就冲过去，这样就看玉兴，然后就没有想到第一天呐、啊，我那时候我记得我在看到最后，当然打进银牌战的时候，我就跟玉兴说看。我从来没有跑奥运，第一天晚上就有牌可以进来。其实以前在看奥运的时候，都等好几天，等一个礼拜，然后前面感觉像在暖身一样。对，然后全国都在问说，奖牌在哪里？希望在哪里？然后那个接下来剩下来那几个选手出赛的压力就越来越大。那种感觉，我觉得你不用我去问，其实团本部那种气氛你都很清楚，医生你也知道。如果你前面几天都没有奖牌，然后大家国内就一直问嘛，下一面在哪里？哪一个项目有机会？可是这一次就是从杨永伟开始到后来的跆拳道的罗嘉玲啊，到后来的那个桌球的郑怡静啊，这等一下1、2、3、4，对，每一天都有，而且每一天有就是说哇，现在就已经有铜牌，那以后还有更多的这样子。后面我们真正的当初估的有金牌的都还没上，还没上，前面已经拿了3、4面奖牌，那个气氛是完全不一样的。你每天去觉得哎，现在好像什么都有希望的感觉，什么都可以来一下。
亚运的时候，我记得回来林医师有说过，他某一天看到了李志凯，看到了国锦涛，就说这些人已经拿牌了。这次你有这个预感吗？你看到他们在赛场看到他们的时候，台湾中华其实我觉得那个同样的感觉，都还在哦。对，当然，就像李志凯要上场前，或者郭庆恒要上场前，其实我觉得他们是，其实我觉得选手们能会不会得牌，其实你从他的那种上场前的专注的程度，其实我觉得就可以大概有感受到。那像比如说像这次空手道，其实我觉得本来有个世界排名第一土耳其的，其实他就是因为整个对奥运的流程不了解，所以他们热身其实没有走完，就开始点路了。我就发现那个选手其实眼神都不对了，所以他的教练也慌了，他也慌了，所以他其实他我听他们讲，他以前是没有输过的，可是他在这一次其实小组赛就被淘汰了，而且好像都输，没有赢。所以其实我觉得多少还是看得出来，我们的选手这次大家的风评非常好，就是其实他们除了运动的这个成就提升之外，其实我觉得他们的态度也很受大家推崇。就是说我觉得我们的选手出去，第一个不管礼貌上，然后或者是他们对选手的尊敬的程度，我觉得像李阳跟王麒麟，其实他们赢了那个印尼的组合之后，他们下来，其实我在后场看到他们，其实他是对那两位前辈是鞠躬，然后90度的鞠躬，然后一直跟他们说谢谢。所以我觉得其实我觉得台湾运动员的素质，我觉得在提升的方面其实不只是只有运动的 技巧或者是竞技的成绩，我觉得他们的不管心灵上心理上，还有整个国民的素质，他们运动员的这个素质，其实我觉得都有很长远的提升。对，那当然这个东西提升之后会反映在他的自信心上面。对，所以连带的我觉得他们竞技成绩也会变好。其实提到这一点，当然台湾选手现在赢家有赢家的风范，但没有办法真的拿下好成绩。他们其实，我也觉得他们面对镜头算是相当的很理智。我觉得从连振林身上应该看到那种懊恼，但他还是可以要面对镜头。对，我觉得那个真的不容易。对，我觉得其实都不管是连振林也好，甚至像面晴或是像玉婷，他们那时候在像玉婷是第一轮就输，然后练练到16强。那其实他们输了，他们当然也是进去收拾一下心情，然后也是很快速的跟媒体一样应对。我真的很佩服他们当下那样的整个这样的调整。真的很不容易。我去那时候去问到的是王冠宏。王冠宏其实他的成绩大家认为说他是可以至少我们没有说到奖牌，但是可以游到决赛。决赛的。可结果其实那个成绩真的是有一段落差。然后他也是进去之后整理了大概也是一下再出来跟面对我。但是我想冠宏他是比较算是比较好的，因为他还年轻。他一直也就是说我的目标不只是这一届奥运会。但是有的时候像刚刚提到真灵，他也许对真灵也许他是最后一次。那甚至像我们后来我去问到陈杰，陈杰他是我们的三朝奥运元老，他在国内的田径界其实是明星选手，可是他最后一次的成绩老实说他自己大概也不是很满意，他只是完成了这个工作，可是他并没有拿回他希望的成绩，可是在这种情况下他还是要面对我们媒体，还是跟我们讲了20分钟。我觉得那就是一个选手，他当然你年纪越来越大，你的机会越少，可是你越来越知道你怎么面对自己跟